素食店时不时就会推出各种新品来吸引更多消费者，但从麦当老板意大利面到只有凤梨的汉堡，再到奥利奥披萨，有时候素食店的新品真的会让人两眼一黑。你好，我叫佑，今天我们为你带来了史上最失败的素食新品。你吃过最失败的素食是什么呢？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吧。我卖过披萨。说起麦当劳，大家脑袋里第一个想到的是不是薯条和汉堡呢？但你知道吗？除了薯条、汉堡、炸鸡这种常见的品类，麦当劳也曾经推出过麦乐披萨。在90年代初，当时的披萨店如雨后春笋般冒出，于是麦当劳也决定下场，分一杯羹，带着自家的麦乐披萨闪亮登场。然而，麦当劳怎么也想不到，这个决策根本就是在搬石头砸自己的脚。在他们决定推出麦乐披萨的时候，他们就面临了一个技术难题，那就是他们需要一种特殊烤箱，这种烤箱能在短短6分钟内将冷冻的披萨面团变成香喷喷的披萨。结果就是每家分店都需要购买一台新的烤箱，甚至要在已经很拥挤的厨房中找到放置烤箱的地方。哎，又觉得麦当劳当时应该很庆幸自己啊，只打算在美国和加拿大的部分分店推出麦乐披萨，但凡他打算在全球推出，那不得花上更多钱。而且他们要花钱的地方不止这里，他们还要重新装修分店德莱素的取餐窗口，因为麦当劳为麦乐披萨定制的包装盒有点大，所以盒子根本穿不过原来的德莱素取餐口。最重要的是，麦乐披萨的准备时间需要11分钟，这时长啊，对某些人来说可能很短，但大家别忘了，麦当劳可是速食店啊，11分钟早就远远超出了快速服务的标准，所以麦当劳很快就下架了这款产品。我还卖过意大利面。在1970年代，麦当劳决定尝试一些新的创意，于是他们推出了麦当劳版意大利面。这道菜是意大利直面配上番茄肉酱，再撒上一层碎芝士，最后装在纸盒里给顾客的，给顾客带来了一种全新的用餐体验。但是呢，当时的消费者并不买单啊，于是这款产品也很快就下架了。到了1980年代末和1990年代初，麦当劳决定再次推出他们的麦当劳版意大利面。这次他们不仅保留了经典的意大利直面，还扩充了菜单，加入了千层面和阿尔弗雷多酱意大利宽面等多样化选择，希望能吸引更多顾客的注意。不过啊，就普遍理性而论，我们去麦当劳通常都是冲着薯条和汉堡去的，对吧？所以麦当劳版意大利面的销量一直很惨淡，最后他们只能够把它移出菜单。尽管如此，麦当劳并没有完全放弃他们想卖意大利面的梦想。在世界某些角落的麦当劳，你仍然可以发现它的存在。如果你真的好奇麦当劳版意大利面是什么味道，那你可以飞到菲律宾去尝试看看哦。汉堡肉不存在的。雷克洛克作为麦当劳的真正奠基人，他投入了自己的后半生来建立这个素食帝国。在1960年代初，克洛克刚从理查和莫里斯麦当劳兄弟手中接管麦当劳后不久，就注意到每周五的销售额总是异常低迷。经过调查，他发现这是因为天主教徒的宗教习惯，每周五禁止吃肉所导致的。为了解决这个问题，麦当劳尝试推出了以烤凤梨取代牛肉饼的 The Hula Burger， 希望以此吸引顾客。怎么说呢？这对 IU 而言啊，根本就是黑暗料理啊，因为里面就是一片芝士和一片厚厚的凤梨，这谁会喜欢呢？果不其然，这个创新菜单的销售量并不理想。就在克洛克为此感到困扰时，辛辛那提的一位麦当劳加盟店老板决定尝试用炸鱼排替代牛肉饼，结果在当地获得了极好的反响。于是麦当劳迅速将这项成功经验推广至全国范围，麦香鱼就这样诞生了，它有效地弥补了周五销售的空白。至于那个未能取得成功的 The Hula Burger， 它仅在麦当劳的菜单上停留了一年便被撤下，成为了麦当劳的黑历史之一。消失的洋葱块。在1975年，麦当劳尝试探索素食市场，推出了一款介于洋葱圈和麦乐鸡块之间的新奇食品——洋葱块。洋葱块顾名思义是由洋葱制成的炸物，它作为麦当劳的一种配菜，为顾客提供了一个除了炸薯条以外的选择。然而尽管其创意十足，洋葱块最终未能赢得顾客的心，传统的洋葱圈仍旧占据了他们的偏好。而且麦当劳在几周后引入的麦乐鸡块迅速夺走了消费者们的注意力，于是洋葱块也就默默无闻地消失了。失败的包装。说了那么多离谱的食物，接下来我们来说说离谱的包装。除了在菜单上不停创新，麦当劳也努力在他们的包装上下功夫，以便吸引更多潜在的顾客。但就像他们总会研发出让人无语的新品一样，1980年代，麦当劳也研发出了一款让他们饱受骂名的包装。大家可能不知道，在1970年代之前，麦当劳的汉堡都只是用一层蜡纸包着，后来他们才研发出硬纸板材质的汉堡盒。
然而，在1983年至1990年期间，麦当劳短暂地尝试了泡沫塑胶的包装盒，他们称它为 McDLT。McDLT 的最大卖点就是其分离式的设计，一半装着冷鲜生菜和番茄，另一半则是热腾腾的肉饼，旨在透过双分区包装盒来保持食物的温度和新鲜度，简称冷热分离。然而，这种泡沫塑胶包装盒很快就因环保问题而受到质疑。1987年，麦当劳面对公众对其环保标准的批评，特别是针对使用含有氯氟氢 CFC 的泡沫，向佛蒙特州共和党参议员 Robert T. Stafford 承诺将停止使用这种包装材料。他会这么做主要是因为六个月前 Stafford 曾引用科学家的研究指出氯氟氢会对大气层造成严重破坏，为麦当劳带来了公关危机。毕竟当时全球每天都有超过4800万人在麦当劳消费，而光是麦当劳一天能造成的包装垃圾就超过9万吨。在这样的体量面前，麦当劳自然成为众矢之的。1993年他们在新包装上加入了可回收的环保标志，并承诺在2020年前完全使用可回收且可持续的材料。奥利奥披萨，光是看标题啊，哎呦就已经要晕了，到底是谁家研发出这种黑暗料理的？2007年达美乐推出了一款会让哎呦两眼一黑的甜品，只要花费$3.99，你就可以在任何订单中加购一款巨无霸的甜点，也就是奥利奥披萨。这个奥利奥披萨的饼皮是由一块巨大的巧克力碎片制作而成，上面会覆盖着丰富的奥利奥碎片，并且浇上很多甜甜的香草糖浆。尽管这个创意看似天马行空啊，但它却因其过分的甜度和过硬的口感而饱受批评。有些食客更是指出，尽管披萨的外表很吸引人，但本身的味道却异常平淡，所以这款甜点啊，最终未能赢得顾客的芳心，很快就从达美乐的菜单中消失无踪。哎呦，只能说啊，消失得好啊！虽然达美乐失败了，但这些年来还是有不少素食店在研究奥利奥披萨。2022年台湾的必胜客推出了一款奥利奥披萨，这款披萨更是重量级，因为它不只有奥利奥，它还加了盐酥鸡。有没有吃过的人可以告诉哎呦啊，它到底好不好吃啊？惊人副作用。我们都知道素食店最爱在各种节日推出许多新品，在2015年的万圣节，汉堡王就推出了别具一格的万圣节限定黑色汉堡。这款名为万圣节汉堡的特别版汉堡，以其神秘的黑色面包和木乃伊主题的包装，吸引了无数好奇和寻求刺激的食客前来尝鲜。然而，这款汉堡最引人注目的特点啊，并不是它的外观，而是它带来的一种意想不到的后果。许多顾客们惊讶地发现，在食用这款黑色汉堡后，他们的排泄物竟然变成了荧光绿色。这一奇特现象迅速在社群媒体上引发了热烈讨论，一位超有才的网友甚至为他制作了这样的一张照片，来表达吃了黑色汉堡后的副作用。结果汉堡王的这款万圣节限定汉堡就成为了那个季节最受关注的话题之一。这种颜色变化的背后是黑色汉堡面包中使用的食用色素，为了达到深邃的黑色效果，面包中加入了 A1 牛排酱，而酱料中含有的浓缩色素在经过人体消化后会显现出鲜艳的绿色。虽然营养师和专家们确认这种颜色的变换对健康无害，但这项特殊功能还是让许多顾客感到惊讶不已。最悲伤的薯条。2013年，由于北美的健康意识日渐增长，许多消费者开始走健康饮食路线，所以汉堡王决定推出低脂薯条。他们将这款低脂薯条命名为 Satisfries。 看来汉堡王对他们的新品很满意吗？ Satisfries 采用了特别调制的面糊，旨在减少油脂吸收，从而降低脂肪含量。相较于传统薯条， Satisfries 的脂肪含量确实有所减少，每小份比普通薯条少了4克脂肪，并且只含有270卡路里。相比之下，普通薯条的热量则为340卡路里。然而，许多顾客似乎并不买账，甚至有人将其称为最悲伤的薯条 Saddest Fries。 其实很正常不是吗？我都吃薯条了，我还在意卡路里吗？不过哎呦觉得啊，大家会不买账的原因可能还是因为价格。根据今日美国的报道，一小份的 Saddest Fries 售价约为$1.89，而普通薯条则只需$1.59。显然在消费者看来啊，健康是好的，但如果要多掏出几毛钱，那这份健康就显得有点贵了。由于销量欠佳，汉堡王决定停止销售该产品。不过在这个过程中，他们给予了旗下7500家北美餐厅自主选择权，以决定是否继续提供 Satisfries。
结果显示，仅2500家餐厅选择继续供应产品。汉堡王北美区总裁亚历克斯·马塞多在一份声明中提到，剩余的餐厅将把这款产品作为限时供应，并会在之后开始逐步下架。尽管公司始终强调要根据消费者的需求来决定 Satisfries 的去留，但最终 Satisfries 还是走入了历史。走入历史的海鲜沙拉。当你走进现在的塔可中，你就会发现他们家的菜单真的是五花八门，从炸玉米饼、墨西哥卷饼、玉米片、甜点，还有各种早餐选择，几乎什么都能找到。但是如果你尝试寻找与海鲜相关的商品，可能会遇到店员困惑的目光。虽然海鲜沙拉曾经是塔可中菜单上的一员，但它已经成为了过去式。回到1980年代，这家与夜生活紧密相连的连锁素食店勇敢地尝试推出健康的海鲜产品，直接挑战麦当劳的麦香鱼。当时塔可中还为他们的新品斥巨资打广告，试图将其包装为一次冒险、诱人和新鲜的尝试。最离谱的是，他甚至在广告词里暗示某些素食店用的鱼并非真鱼。不过塔可中并没有选择直接推出什么鱼肉玉米卷，而是推出了一款将虾子、白鱼、雪蟹装在一个玉米饼碗里的海鲜沙拉。1986年，这款产品首次登场，但因为接连发生几起食物中毒事件，再加上销量其实没有预想中好，它很快就从菜单中消失了。这时候应该有人会很好奇啊，为什么塔可中宁愿来一次失败的尝试，也要推出这样的新品呢？其实答案，又刚刚就已经说了，他们只是想和麦当劳打对台罢了。因为早在1962年，麦香鱼一经推出就迅速成为市场热门，所以就激发了许多素食品牌想要研发海鲜相关新品的热情。不过，尽管塔可中对自己的海鲜沙拉很有自信，自信到要在广告里内涵对家，但他们最终收获的却是消费者对其品质的质疑。所以哎又觉得，塔可中还是老老实实做他们的老本行玉米饼就好了。不伦不类。当塔可中凭借着其独特的墨西哥风味素食获得成功时，汉堡王也从竞争对手那里看到了分一杯羹的机会。所以在2016年，汉堡王推出了一个叫 Waburrito 的新品。简单来说，他们就是把汉堡里会有的东西，像是牛肉饼、番茄、洋葱和生菜等，全部一股脑的塞进墨西哥卷饼皮里。而且为了不要让别人觉得这是包起来的汉堡，他们还特地把汉堡常用的芥末酱和美乃滋换成了起司酱。不是，你就算换成起司酱，也改变不了它是汉堡变种的事实啊！新闻周刊甚至毫不留情地批评，这款 Waburrito 看起来就和它的味道一样，令人厌恶。汉堡王试图同时满足卷饼和汉堡的粉丝，结果推出了一个既不是卷饼也不是汉堡的怪异产品，结果就是消费者们根本不买账，所以汉堡王最终还是将 Waburrito 下架了。吃鸡还是吃牙膏？说了那么多素食店，大家有没有发现，又还没提到一家随处可见的素食店？没错，接下来轮到肯德基了。2022年，薄荷巧克力口味在韩国掀起了一股热潮，星巴克、海泰之果以及无数个韩国糖果制造商都推出了相关产品，于是韩国的肯德基也决定加入这场战斗，宣布他们将会推出薄荷巧克力口味的蘸酱，而这款特别的蘸酱将会与炸鸡一起组成套餐限时推出。尽管又在听到这个蘸酱名字的时候就已经皱起了眉头，但它还是吸引了许多消费者前去尝鲜。一位名叫 Jerry 的韩国网红也兴致勃勃前去测评了。从他的影片中我们可以看到，这款蘸酱的颜色是青绿色的，而当他把炸鸡送进嘴巴的时候，他立刻皱起了眉头。而且影片的最后我们还可以看到他把酱料和鸡肉都丢进垃圾桶了，也就是说这款新品真的很难吃。据说还有人评价这款蘸酱就像在吃牙膏，是吃一次就不想再吃的东西。有一说一有些口味还是留给甜品吧，放到主食里真不合适。图文不符。大家可能不知道，肯德基曾经也和汉堡王一样，想在墨西哥风味素食界分一杯羹。2014年，澳洲的肯德基推出了 Nacho Box， 这款产品是由墨西哥的经典小吃玉米片和肯德基标志性的爆米花鸡，再配上沙沙酱和芝士碎组合而成的。但谁能想到肯德基会开局不利，在新品推出后不久，肯德基就收到了无数个关于芝士发霉的投诉。对此，澳洲肯德基的应对措施是将所有门店的芝士一并回收，然后替换成新的批次。他们也向消费者承诺会增加门店的检查流程，以防止类似的情况再次发生。但这还没完呢，肯德基后来还接到一大堆图文不符的投诉，因为门店提供的 Nacho Box 和他们在广告上的不一样。怎样不一样法呢？广告上的是长这样，但消费者们收到的却是长这样、这样和这样。哇，
这根本两模两样嘛。这种马虎的呈现方式让许多去尝鲜的消费者们感到失望，纷纷在社交媒体上表达了自己的看法。有人说它看起来更像食物残渣，也有人说如果没有餐具啊，他们根本就下不去手。大家觉得呢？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 IU 哦。救急热量炸弹。2013年，海兹克推出了一项大胆的菜单新品，名为 Big Catch 套餐。这个套餐里面包括一块 7.5 盎司的鳕鱼，旁边搭配着洋葱圈和一种南方风味小玉米面包。他们打着这是他们餐厅有史以来提供过的最大块鱼的名号来宣传这个套餐。不过大家猜怎么着，这款餐点在5月推出后，到了同年8月就被迫下架了。为什么呢？看起来很好吃不是吗？这是因为美国的公共利益科学中心 CSPI 发布了一份调查报告，称 Big Catch 套餐是美国最糟糕的餐点。它里面含有高达33克的反式脂肪，这可是一个普通人2周应摄取的量啊。大家可能不知道反式脂肪对人类健康会造成多大危害，所以 IU 这里给大家简单科普一下。反式脂肪会增加坏胆固醇且降低好胆固醇的水平，这种化合物会阻塞动脉并导致心脏病发作和心脏病死亡。而 Big Catch 套餐之所以会有如此多反式脂肪，主要是因为这些食物是在一大缸部分氢化的炸油中烹制的。除了反式脂肪之外，该套餐还包含了19克的饱和脂肪以及近3700毫克的钠，这些成分都是造成心脏病和高血压的因素。而且最离谱的是什么？大家知道吗？最离谱的是啊，海兹克打着最大的鱼的名号，但根据 CSPI 的调查，7.5 盎司的鳕鱼里有3盎司是面糊，这不是欺骗消费者是什么？调查报告一出，海兹克就收到了无数消费者的反弹。在强大的反对声下，海兹克不得不在同年8月宣布停止售卖 Big Catch 套餐，并计划在2013年底前换成使用不含反式脂肪的炸油。你吃过最失败的素食新品是什么呢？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吧。希望你会喜欢这一集的影片，别忘了在影片下方按个喜欢，也可以订阅这个频道和接收通知哦。如果你喜欢这一集的影片，也请分享出去吧。感谢你的收看，这里还有一些影片我们认为你会喜欢，我们一起到下一个影片脑洞大开吧，拜拜。